大家好，我是 Tony。我们台中旅行的第2天，第一站要来造访泰安铁道文化园区，就位于旧山线的旧泰安车站。我们是从停车场这边出发。我已经11年没有造访旧泰安车站了。这里设有微笑单车，从新泰安火车站骑到旧泰安车站，大约2公里。 这里有泰安铁道文化园区导览图。我们待会先造访市定古迹旧泰安火车站，然后从车站附近，这里有一条泰安登山步道，然后接爱永古道，再造访花梁钢桥，然后再绕回到泰安火车站。 台中市市定古迹旧泰安车站。旧泰安车站创设于1910年，初名大安溪信号厂。1912年正式升为车站，名为大安驿。现在的车站建筑是1935年关刀山大地震之后重建的。后来铁路实施双轨化，新山线取代了旧山线，所以旧泰安车站也就废站了。 现在成为泰安铁道文化园区。这是旧大安驿的车站建筑，毁于1935年的大地震。我们经由地下道前往月台。铁道对面有一间木造建筑，这栋建筑是铁路饭馆。 铁路饭馆旁边有友善斜坡道，可以通回车站。所以，如果是轮椅娃娃车，就可以从友善坡道这边上来。台中县赈灾复兴纪念碑，这是纪念1935年关刀山大地震之后，历经3年，旧山线修复完成。 而立的纪念碑。我后面的纪念碑是台中县赈灾复兴纪念碑。我11年前来的时候还不清楚为什么旧山线要称为台中线，后来才知道背后有一段历史故事。台湾纵贯铁路在1908年全线通车，不过还不到10年，运量就已经感到不足。1917年发生严重的滞货事件，所以当时台湾总督明石元二郎就决定要开辟一条新的海岸线。 当时规划的海线是从竹南经由台湾西部海岸城镇抵达彰化，没有经过台中。台中地方人士得知消息之后，非常的愤怒，甚至发动罢工罢市，希望能够改变这项决定。因为台中人担心，如果海岸线没有经过台中的话，那可能会影响台中市的发展。 不过，当时明石元二郎总督仍然坚持原来的计划，海线没有经过台中。新的铁道路线经过台湾西部沿海，被称为海线。原有的纵贯铁路从竹南到彰化的这一段就被称为山线。不过，当时台湾总督府为了安抚台中人，就把这一段山线命名为台中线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现在看到的纪念碑。 上面写着台中县赈灾复兴纪念碑，就是因为背后有这段历史缘由。台湾纵贯铁路在1908年全线通车，当时最艰辛的路段就是从三叉河到葫芦墩，就是现在的3义到丰原这个路段，23.6公里，经过山区，总共新建了9座隧道、4座桥梁，所以工程艰辛，是最后完工的。 1935年关刀山大地震发生之后，这里是重灾区，所以旧山线整整停顿了3年。当时的海线一度成为台湾纵贯铁路的主要干线。不过海线后来还是没有取代山线的地位。现在台湾西部干线主要还是以山线为主。往登山步道。 泰安登山步道导览图，全程约1.34公里，步行时间约50分钟。
通往爱永古道。高架的木栈道，泰安登山步道路况非常好，步道也非常的宽阔，沿途都有指标。这里有2棵老樟树，远处是苗栗著名的火焰山、台湾小百岳。休憩平台到了，这里大约位于步道0.5公里处。从步道入口走到休憩凉亭，大约25分钟。凉亭位于步道最高点，再来就一路下坡，大概800公尺。抵达爱永古道，一小段沿街路，步道0.9公里处有一座休憩平台，望见泰安落羽松森林。大石壁，前面远处的桥梁是市定古迹大安溪花梁钢桥，完工于1908年，是旧山线4座桥梁之一。这里也有岔路往芦光山寺，就是爱永古道，450公尺。我们今天就不过去了。继续往下走，泰安登山步道的终点，步道终点这里有一颗总督府基石，大正5年，1916年，总督府基石。旁边的水圳是后里圳，这是日治时代明治42年，1909年兴建的后里圳，导引大安溪的溪水，灌溉后里地区的农田。从这里走回泰安铁道文化园区470公尺，不过我们要先去探访大安溪花梁钢桥。我们走往大安溪的河岸，这边没有路径可以过去。我从那边堤防那边走走看，从河堤步道过去。七块厝2号堤防，七块厝是这里的地名，清代有七块厝庄。大安溪铁桥是采取下沉式曲弦横梁，俗称花梁，所以这座铁桥就被称为花梁钢桥。这是市定古迹大安溪花梁钢桥，目前桥梁封闭，禁止通行。我们就走铁轨回旧泰安车站，前面有一小段天空之桥，跨越马路，只有那里要稍微注意一下安全。这是已废弃的旧山线，通往旧泰安车站。旧山线总共有4座桥梁，都非常有名。第一座是鱼藤明桥，就是现在大家知道的龙腾断桥。第2座桥是内社川桥，位于鲤鱼潭的下池眼。第3座就是这一座大安溪花梁钢桥，第4座是大甲溪铁桥，位于后丰铁马道的9号出口。现在这4座桥梁都是历史古迹了。走在铁轨上，好感动，让我想起民国50几年小时候，每天上学就是走在四四兵工厂的铁道上，走往光复国小上学。旧铁道只有这一段比较危险，步行时要特别注意。桥下就是七块溪，只要小心走，其实还蛮安全的。
这里有一条小路，从马路这边爬上来，这边也可以通往大安溪花梁钢桥。这边有禁止通行的标志，不过看上面的图案，应该是指禁止通行花梁钢桥。刚遇到不少游客走往大安溪花梁钢桥。我个人的建议是，既然这里是泰安铁道文化园区，又有这么一条已经没有行驶火车的旧铁轨，可以让游客步行，所以不妨将七块溪那座桥梁那边增设护栏，让游客可以更方便的行走。如果大安溪花梁钢桥的结构没有问题的话，也不妨可以整修，让游客可以步行期间欣赏旧山线之美。回到旧泰安车站了，我们回到旧泰安车站的月台了，站环绕一圈差不多2个小时。这附近还有泰安派出所的樱花林、泰安落羽松，我们待会就随意的逛逛。那今天的泰安铁道文化园区之旅就到这边结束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